家好，今天吃的是包子，那我开始吃了。先吃留下包。这个真的好好吃啊，每一个都留下。这个真的好烫啊！这个是花生芝麻包，很香的那种花生味。这个花生芝麻包里面还有糖，还有芝麻，我觉得像，老人家应该会喜欢吃这个。这个真的好好吃，这种还是要掰开来吃，因为直接吃的话会很烫。觉得这个包子不是特别的好吃。觉得我这次感冒还蛮严重的，好久都没试过这么难受了。调一下这个相机，我不知道按了什么，总有个东西追着我的脸跑。这个吃的好腻。芝麻包，我应该是踩了地雷了吧？
觉得我现在有11分饱了，很饱了。其实这个流沙包的话，它特别的甜，不过还挺好吃的。那今天就先吃到这里吧，拜拜。